也待了六个球季。这个球出棒打到的是在中左外野方向落地，形成安打，一垒上的跑者现在绕过二垒，要上三垒没有问题。卡斯楚在一垒这边是慢下，你换投手就是机会了。被地间侧投的投手，已经耽误了两次的一个打击的机会，换左投手正好是他对他比较有利。崇越科技在那边也比较危险哦，这连续的两支的安打攻占了一三垒啊，没有人出局。于先敏的跑垒还是很有威胁性。是。另外，这也是卡斯楚在这次联盟个人第一支的安打。掌握到一个变化球在高角度的位置。